Hello，各位模型大大们，大家好，我是皮特最喜欢模型的阿燕。上一次我分享那个抛光的影片，就是抛这个盾牌这边有一个推模孔的这个影片其实也收到了很多网友的建议跟一些方法的指教那我想呢，这个盾牌呢，基本上就是我们那个3月的恐怖交换礼物的其中一块零件嘛。所以我们今天这个影片，我们就要来实战把这面盾牌给它完整的给它处理起来。那在这边，如果喜欢阿燕的模型影片，喜欢这种技巧或是过程的分享的话，一定务必订阅这个频道，然后把这影片分享出去给你的朋友，问他会不会做，不会做就叫他订阅起来。OK， 好，那我们今天就来实战把这个盾给完成，因为如果这个盾不完成，我觉得就快3月了，因为我觉得这个盾如果不完成，这一支做完好像也就少了点什么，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它完成。那目标就是把这所有的推模孔这些就全部给它磨掉。好，那我们就直接进入我们的过程吧，开始喽。首先呢，我想这个盾牌啊，之前有很多网友建议说不要用太粗的砂纸去磨。我原本是想说啊，因为这个有一个断差在嘛，所以如果直接磨它的话，如果用比较高的号数，我是怕说就是磨不掉，所以我才会用300开始。不过呢，因为这一次已经有点经验了嘛，我觉得这刮痕与其说后面做一些处理，不如一开始就尽量让那个刮痕不要太深。所以我想，我们就从600号这样依序给它磨过去。那我们同样还是用上次的这个600号跟800号的 Mayworks 的这个砂纸来磨它。那这2个磨完，我就会再来用那个1000号的砂纸来把这边磨一遍，然后最后再会用那个抛光的方式把它全部抛一抛。好，那我们就开始磨咯。先来个600号。怎么还磨不掉？竟然没有办法完全磨掉，怎么可能？还是有一点点。我觉得那一点点不行，我就是要把它磨掉，都已经磨这样了。这个看到这边的不要那么快转，因为接下来我应该就会直接帮大家快转。那这边呢，我上次虽然磨过，不过我还是先把它再磨一次，因为我怕上面有蜡还是什么的，会影响后续的处理啦，所以我还是稍微要给它磨2下。看来这不能急，就是慢慢的磨吧。磨到都有点发烫了。可恶，怎么都那么难磨？这种工作就是会想要边做边抱怨的工作啦。它这个沙子都变得有点奇怪的，白白的跑出来了，这到底什么东西？这是不对的东西吧？换一边。OK， 又磨掉一个了吗？还有一点点。再来，还有1、2、3、4、5，还有5个。
哇，差不多花了15分钟，把这所有退出孔全部都磨掉，然后用这个600号的嘛。所以接下来就是可能全部都要用这个800号磨一遍，那我们就来磨吧。那再磨了一下，忽然发现啊，这个中间还有4个退出孔。不过这4个我觉得因为会被那个光盾挡住了，我真的就放弃了。我这个就当做是一个对照组好了，到时候直接抛光一起抛看会怎样好了，我就不另外去多做打磨了。那目前800号跑了一下是这种感觉，整个都雾了，整个都变雾化的感觉。好，我们继续。那我们还是有点想偷懒，所以我们1000号我们就用这个绿砂来跑一下。其实这样也蛮好看的啦，就是真的有一种光束遮挡的感觉。那这面因为没有那个处理，所以是亮的，还蛮妙的一种感觉。那再来，我们要请出我们许久不见的这个电动工具啦，这个章鱼牌的砖子，我不知道这个还买不买得到啦。这个现在应该是大家都用别牌的，那这个是我很久以前买的，就是所谓当时最好用的砖子 ，OK。当年大家口耳相传的神器，现在什么都要放上一个神器，大家才会用是不是？没有，工具就工具，好不好？好用的工具就是好用 ，OK。那在这边我们借了这个打磨的头，这个应该是相当于大概2000号左右，虽然我们有点跳号啦，不过应该是可以的吧，试试看就知道了。直接把它粘在这个前面，这个绿色的应该是可以吧。这绿色应该是几号？那这个是我们借来的打磨头啦，像应该是差不多介于大概这个应该是3000号、2000号还是3000号？实际上用用看就知道了。那这个砖子我是建议就是要买这种可调转速的，就应该很好用，实验一下。刚刚直接 K 过去怎样？哦，这感觉，有点难拿哎，知道怎么拿？要至少要整个面都撸到吧。这个是2000到3000号吧？真的有比较细吗？令人好奇。因为这个是砂纸啦，所以其实阻力感觉上还是比较大，跟海绵在上面跑感觉其实不太一样。所以为了保险起见，我们再重复跑个几次。我靠，刮到旁边了。
这种大的面，好处就是抛起来可能可以很亮啊，缺点就是也许有点小瑕疵都会露出来吧。好，我们稍微用这个湿的布把它擦过看看。哦，抛过是好像有好那么一点点，好像又没有刚刚那么雾了哦，真的是太神秘啦，确实有它的细致感。不过这边仔细看就有这种，不知道拍不拍得到，有点痕迹耶。哎，这该怎么办呢？我要继续抛下去还是？这有一些痕迹，我在想要继续抛下去还是就这样了？不然我沾一点这个，我撸一下这个湿布，再来高转速一点看看好了，看会不会好一点？好像有那么一点回来了。好，其实再来我们就要来照上次的用这个粗中细木来磨啦。不过这次也是有不一样的，因为我们有打磨头，没有错，我们有打磨头的，所以我们就照这个来。我们就照这个来磨吧。首先这个粗木，直接给它磨下去。稍微还是擦一下了，因为这个研磨剂怕它有点怪怪的，而且有些跑到后面了怎样？看后面等一下最后还是要再抛一下细的。这整体来说，光泽已经恢复了大概70%了，其实还蛮有效果的。这个虽然有点干了，不过我再一下。我发现这个海绵的缺点就是它有点不太耐，海绵会爆掉。好，我们就来我们的中木吧，进行我们的中木的部分。应该要中木哦，我们就给它写个中。有点蜡花的感觉 ，OK。然后头也换一下。
哦，其实这个就跟我们上次的感觉很像，其实已经蛮亮的嘞。果然电动工具还是厉害，可以弥补很多手的力量的不足。毕竟用电嘛，真的是不错呢。那我先拿去稍微洗一下，回来看一下好了。稍微洗一下，因为上面的粉有点太多，我想要知道说到底这个磨完这个，实际上这个表面会不会残留太多这个研磨剂？好像还可以耶，这个感觉。其实如果再多抛一下，似乎可以恢复哎。像这个边边这边都变得特别的亮了，这边，哇，这个还蛮有得玩的，我觉得。虽然还是有蛮多刮痕的啦，但是这样继续下去，感觉上越来越好了。哦，毕竟是光盾嘛，光盾其实有一点点不规则，应该也是可以吧。好，我们先试着把它跑完一次看看，我们再来就用我们的最细木给它上一下看看。对，这个好像有点脱离了。再来是细木，这个摇一下，这应该就不用很多了吧，一点点就可以了。What？ 这个头要爆炸了！可以吧？可以吧？应该不会出事吧？等下，有点，是不是有点太干了？把它擦掉一点。嘿，怎么有点没有更亮的感觉？还是我的错觉？Oh my god， 好像更亮了。哇哦，好像变回原本的透感了，太扯啦！这些细小刮痕，我越来越觉得它不是很重要了，只能说这个真的很酷不行，我们要做到完成。我们今天的目标就是要把它完成 ，OK？ 感觉上研磨剂好像已经没了，我们再加一点好了。细木多磨一下看看好了。我们要在它炸掉前磨完。好，不知道为什么有点不亮，为什么呢？只能说这打磨抛光的真的是太神秘的一件事了。为什么现在看起来又不够亮了呢？难道又磨过头了吗？确实有恢复它的那个透感的啦，但是觉得好像还少了一点，还不够亮，还要觉得可以再亮一点。那我想我们现在的这个策略我们就改变，既然它已经大致上恢复了嘛，所以我们就把它给洗干净，然后我们直接给它上一个亮光漆，看看有没有办法填补这些细小的凹痕吧。其实这样已经算是我觉得有 85% 恢复了吧。虽然没办法像这种直接射出成型这么亮，但是其实基本上那个透感已经回来。你看这个线已经看得到线了，好不好？
这个透感已经回来了。OK， 好，那我们就把它洗干净，然后来上个亮光看看。这个经过了一天回过神来，才发现这个我们好像搞砸了，因为昨天那个不知道是亮光机放太久有点问题还是怎样，就是竟然喷出了像这种不知道是气泡还是灰尘的东西，怎么会这样啊？那我们就只好给它再磨一遍嘛。这整个都上了亮光机了，我们就再给它磨一遍。我们其实有买新的工具，这个就是 MAD 的这个研磨抛光海绵轮，就买一组新的，因为发现这个头如果上面有沾一些有的没的话，还是会影响到这个抛的效果，所以我买一组新的，然后买了这个1000号的这个也是砂纸，所以有点像是有点硬质的海绵砂纸，就是后面这个绿色部分比较硬的海绵砂。我等一下应该是用这个，然后把这个上面的奇怪的东西先稍微泡1000号，然后再2000、3000，然后再用这个再重新泡一次，就是初木、中木、细木再泡一次，然后应该是就完成了吧。OK， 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吧。好，这个两面都用1000号磨过了。那这个过程，我想应该很多部分就是会快转，然后完整版我会放在这个会员专属频道。那会员专属频道就会有我完全的打磨过程的一个完全的收录。OK， 如果喜欢看这种疗愈的打磨影片的，或是想知道完整的过程的，就欢迎加入频道会员的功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磨2000号跟3000号了。这个2000号跟3000号啊，我想应该就是我就直接用这个磨了，我就不用那个螺旋的方式，我们就直接磨它吧，就尽量磨到全部的地方。这个2000号应该是磨完了，再来我们3000号也上一下。哇，这个都是粉尘。3000号也磨完了，我们先去洗一下，清水稍微冲了一下，把它上面的粉尘带掉一些了。等一下这样应该打磨起来、抛光起来会比较顺畅一点。好，我们来用这个新的研磨抛光海绵轮。那这个呢，我后来发现啊，我好像用错这个颜色了。你看看这边其实是有分的，这个粗中细木其实是有照颜色分的。那细木我没记错的话，细木它这个是绿色的 ，what？ 为什么是这样？为什么这样分？好像这有点微妙哎，因为我昨天忽然意识到说，它这个应该是有搭配的。
可是它是却写反了，因为我想说应该是绿的配这个，然后中的配这个，然后细的配这个，但实际上并非如此。然后我就后来又仔细看，其实这个海绵它上面的那个密度是有分的，这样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出来？这3个海绵的密度是有不同的，所以这样的话应该是换一个，所以是粗、中、细是这样搭。我觉得比较可惜，这绿的没有配绿的，这样其实容易搞错。好吧，没有关系，我们就来试试看。我们先来上粗木，不用太多。然后我们电动打磨，不会有2面哈，所以先来1面。Oh my god， 乱跑的。这么油应该是可以推另一面吧，有种油的感觉。其实抛光真的是一个蛮慢的过程，需要很有耐心。像我们昨天就因为一点点的太急，用了一个不太 OK 的这个叫做喷罐，那个透明喷罐应该是有点问题。导致我们现在还要再抛一次，不然其实昨天喷完那个就可以成功了，就完成了吧？没有，我们还得再来一次，有点懒了，我们直接抛背面好了。这边怎么还剩那么多？其实这边好像又不够了。我们很省的用，我们去录后面的回来。这个海绵头如果撸这么大的面积，明显的耗损蛮严重的。其实光泽这样就有点慢慢恢复了。这边有些神秘的刮不掉的。这个确实是有比较厉害一点，但是好像有一些杂的，就是有一些不太对的。我们再用这个。再会把它擦掉一下。这个就是它那个附的布。那我之前这个就有照颜色分，红色就是红色的，就是粗木。还是稍微擦一下，把那个奇怪的碎屑把它擦掉，免得等一下又磨到。真的是一门艺术啊，这个抛光。好，再来就是下一个是什么？中木 ，OK， 来换这个头。总觉得好像还要再一点。
再来是背面。其实到这一面已经非常的细了，非常的细，已经透了，已经透亮了。好，再来用这个黄色的布把它擦一擦。确实是已经越来越亮了，真的是蛮有挑战的。然后这边有点卡，糟糕，这边有点卡，这不知道是不是应该要去用水洗一洗。这感觉上要用水洗一洗，不然就要用那个原本东西把它推开。我试着用水洗洗看好了。OK， 这个黄色的中木已经完成，然后我也把它稍微洗一下了，所以我们就来进行我们最后的这个细木的部分。然后这个头我们要换成这个黑色的。最后泡完细木，我想应该就差不多完成了吧。其实现在这样已经大概也是8.5成吧，差不多回来了。OK。好，我们就来我们的细木。其实好像不用太多哈，这样就好了。怎么会有这么怪的声音？哇靠，都乱喷！天哪，这个工作可能要注意，不要喷到旁边的其他的东西。好，我想这个最细木啊，用这个电动工具应该达到某种极限了。我试着用那个就是研磨布稍微再擦一下看看。哇，这个感觉开始出来了，真的很亮嘞！我可以预见这个，如果最后那一道拉上去是有多亮。确实是蛮厉害的，哇，这个厉害，真的是厉害。目前我们经过了很长的一段时间，真的是恢复这个光泽，而且是整面都完成了。这是终于没有做一半了 ，OK？ 好吧，如果想要嘴我的，还是会嘴说那个最后一层蜡没有上。不过呢，那层蜡我是很怕说上了以后会不会那个啊？就是如果还要再处理的话，会不会有什么问题？是有点担心。好，我们不能让大家说做一半，我们要这次要彻底完成 ，OK？ 因为这次是再挑战嘛，对，彻底完成好像也是很合理的，对吧？那我们就
来咯，一不做二不休，我们就把最后一道给它上去了啦，我不管了，就给它上吧。来，最后一道叫做抛光蜡。那抛光蜡我就是用手抛了啦，就是用手把它涂上去了 ，OK 吧？再摇一下，就是之前说有那个葡萄味道的，超香。当然有这个专用的布，就直接给它上去。我再把这沟槽中的稍微擦掉。哇，真的是心旷神怡啊！还有背面，好像有点沾到刚抛好的那一面，等一下整个仔细的把它擦掉。吼，超级亮！确实有它的独特的爽度存在。好，各位，我想我们应该是完成了。再稍微把上面这些卡的缝隙卡的这个残留的清除，应该就差不多了。好，我们完成了，抛光完成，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惊人的成果啊！哇，真的是。可能不算是100%完美啦，不过已经是我觉得已经有95分了，太闪了吧！恢复原本的光泽了 ，OK， 太棒了，太棒了！那这个作品我想肯定会完成，不然我磨这么辛苦要干什么？当然，这个盾牌很有可能就是这一次的主体了。哇，这真的是很爽快呢。不过磨得满头大汗。好，那我们就期待一下下一支影片吧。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分享啦。如果喜欢阿燕的影片，记得按个喜欢，按个分享。那我们就下一回的模型影片见喽！大家拜拜，记得订阅订起来，分享出去给你的朋友看，叫他抛光抛起来。MadeWorks 的工具买起来抛起来 ，OK？ 不是业配，但是真的好用，真的爽，闪亮。完成之前都不会再拿出来了。